州盲童弹钢琴过十级的视频走红网络，引发网友关注。弹钢琴的男孩尖尖现在是浙江省盲人学校初二学生。他对记者说，起初结缘钢琴是因为无意中听到有人弹了一首名为《小星星》的儿歌，而尖尖的母亲虽然感到意外，但仍给尖尖找了钢琴老师。第一次弹听钢琴的时候，听到的是一首那个儿童歌曲，名字叫《小星星》。小的时候听到别人在弹就喜欢上，觉得这个声音啊特别美妙。当时很惊讶吧，就是他说在盲校听到老师弹的那个曲子，他说他就回来跟我说他想学，他想学，那反正后来就有心了吧，就想去给他找，就这样。他说他要学，不管他学到什么程度，学到怎么样，反正就是他喜欢，就是就平常时间业余爱好就这样。尖尖对记者说，由于刚开始听到的都是儿歌，以为学习钢琴是一件轻松的事情，但真正学习起来以后才发现并不是很容易。尖尖的钢琴老师黎旭辉对记者说，学钢琴时记琴谱对任何学生都是困难的，加之尖尖无法看到琴谱，所以学习起来更加困难。有些没有规律的这种最难了，不过这种记谱呢对谁都难。对，那么别人是有眼睛看得见，那稍微好一些，他可以一个一个慢慢看，对他来说的话，那么我只能是一个一个告诉他，对，然后这样子，经过一遍又一遍，一遍又一遍，才能慢慢记住。先把谱子记住，不然的话我也，不然的话我弹到一半，他就不知道下面是什么东西，然后我就会卡住，别人是卡住了能看一下书，我卡住了就下不去。考级期间，盛婷一直陪着尖尖练习，久而久之，盛婷仅靠听力就能判断尖尖的弹奏是否有错误。到六级后面的话是有一个瓶颈期的，他就说有时候要监督他怎么样的，他在这里练，我在沙发上听，我听到他就是不对了，那我就会，我那边会发出很大的声音，我说不对了。尖尖说，对钢琴的兴趣是他能坚持下来的重要原因，钢琴在他心中有很重要的地位。尖尖的妈妈盛婷说，尖尖能把钢琴练成现在的样子，他觉得很高兴，但尖尖未来的路该怎么走，还是要看他自己的选择。我认为是要自己喜欢，不然的话强行去学，好像这东西如果不喜欢的话强行去学，那就是一种非常讨厌，就算能学也到了后来也会非常讨厌。我们没有把这个事情我们是顺其自然，不要过多的干涉到，等于说毕竟还是孩子我们不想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的去宣传或者怎么样，就是说他顺其自然的，该上学还是上学，该弹琴还是弹琴，就是还是这样，不要说有夸的，该，反正我们的意思就是还是普通老百姓嘛，生活就是这样过，反正，但是我们还是为我们感到骄傲的。奇迹一跃不能十步，驽马十驾功在不舍。考过十级的尖尖现在仍然会经常泡在琴房，他说现在可以学习自己喜欢的曲子。尖尖喜欢流行，不喜欢古典，现如今他经常会听到喜欢的歌之后自己摸索着去演奏，一般只需半天的时间就能摸索演奏出一首不是太复杂的歌曲。